你還記得我嗎？房檐下我的身影有多久没出現了？小时候轻轻哼唱的小燕子穿花衣，年年春天来这裡的童謠，還在你的記憶裡打轉嗎？沒錯，我是燕子，我的一生大約要飛行50萬公里，飛行的距離可繞地球10圈有餘。可如今我們的身影卻越來越少，不是不願歸來，而是歸途中的每一寸距離都要付出血的代價。18克的弱小身軀要飛過廣袤的非洲大地，越過炙熱的撒哈拉沙漠，橫跨凶險的無邊大海。每一次的振翅都可能是最後一次，每一陣風都可能捲走歸途的方向。當春日的暖陽灑在非洲河面上，泛起金黃色的光時，我便知道回家的時刻到了。然而上萬公里的旅程容不得半分累赘，翅膀必須保持輕盈。當同伴們低掠水面清洗羽毛時，水面也炸開了銀亮的水花。那是非洲虎魚張開的利齒，瞬間吞沒了一隻來不及騰空的同伴。望着同伴消失的身影，我雖然心生恐懼，可為了羽毛能達到最佳狀態，也必須冒險一試。因為羽毛裡的沙塵會讓我在遷徙的路上多耗費2成體力，這也關係着我能不能在遷徙的途中順利地活下來。漸漸的忘記趕不上明天，只要用力的抓緊了想念。飛行3200公里後，無邊的非洲草原映入眼簾，風裡混着青草與泥土的氣息，大象厚重的腳掌踏過草地，驚奇的飛蟲剛好成為我補充體力的養料。可在飽腹之後，我卻不敢有片刻停留，即刻振翅啟程。畢竟前方還有6400公里的征途在等着我。不知過了多久，炙熱的氣息撲面而來，撒哈拉沙漠到了。這裡的天氣喜怒無常，也是我們遷徙路上最嚴酷的考驗。水源的匱乏和惡劣的天氣讓 15% 的同伴都倒在了這裡。隨着溫度的逐漸升高，我喉嚨裡的灼痛感也愈發強烈。可更殘酷的考驗還在後面。沙塵暴毫無徵兆地襲來，黃沙瞬間吞沒了天空，遮住了我前行的視線。不足20克的身體像死枯葉般在風中搖晃，只能拼盡全力抓住一棵枯草，任由沙粒抽打臉頰。直到風沙間歇，天邊露出微弱的光，我才抖落滿身沙粒，繼續向前。此刻找到新的水源成了支撐翅膀的唯一信念。直到綠洲的氣味撲面而來，我飛身扎進泛着靈光的水洼，喙尖接觸到水面的那刻，清涼順着喉嚨蔓延。我明白，又一場生死關隘被我踩在了腳下。此刻我也已經穿越了整個非洲，翅尖還沾着沙漠的滾燙，羽毛裡藏着草原的風，可歸鄉的路還要繼續往前。當我掠過地中海的上空時，藍得發脆的海面倒映着赤影，仿佛連風都帶上了熟悉的暖意。我知道離那道牽掛了一路的屋檐越來越近了。當熟悉的建築在視線中漸漸清晰，我的心情也愈發激動。我停在一根乾枯的樹枝上，用喙尖細細梳理羽毛，想拂去一路沾染的風塵，也想在見到它時可以保持最好的姿態。可当我落在我們相逢的屋檐時，卻沒看到那道熟悉的身影。我的心頭猛地一沉，歸巢的喜悅瞬間煙消雲散。我知道在每年的遷徙途中，能安全抵達的燕子不到一半，可現在我能做的只有耐心等待。期間路過的雄燕向我示愛，我也只是微微側手表示拒絕，因為我們一旦認定對方，便會終身廝守。就在我即將絕望之際，一道熟悉的身影劃破天際。他終於回來了，無數的思念也在此刻化為了相逢的雀躍。我們相互訴說着遷徙路上的牽掛與惦念。接下來就只剩一件事要做了，修建去年的巢，迎接新生命的到來。此刻我知道，這道屋檐下的暖從來都不是終點，而是我們用上萬公里的飛行和 60% 的生死考驗，一代代托舉起來的關於歸來的約定。就像那支童謠裡唱的，年年春天來這裡，只要巢還在，這約定就永遠不會褪色。